上拍台湾歌，上拍金曲 KTV。今日来主持的歌手有李圣杰，对高雄一礼拜起来一届，厨师店唱半点钟，啊，再开灯。你为高雄开车来台北哦？啊，就半点钟呢。吴琼英，啊，人都叫你唱迄较悬音的歌。对啊，我就讲你们先唱，因为我唱了后，然后他们就不给，他们就不给。对，你好歹看。林俊逸，啊，你去 KTV 种上常常种唱嗨歌，系啊，唱到变变叫，迄麦歌唔肯放。上好听、上时行、上经典、上出名的，拢伫上拍台湾歌。